没看伊就无互你看。终于在昨天，我们看到了他的会议记录，还是用这种非常隐晦的方式哦，不具名的方式。结果就在同一个时间，他告诉你拍谁哈，高端也已经封签完成，旗杆塔嘎嘟嘟好。你来告诉我，为什么现在引发了你立刻第一个跳出来说这就是霸王硬上弓，有这么严重吗？对，这个就是一个霸王硬上弓。今天这个疫苗要拿来用。两个基本的条件，第一个就是要符合 EUA 的这个情境，第二个专家要同意他审查通过他 EUA 情境。刚刚我刚已经讲了，在我们药事法48(2)，你必须是重大疾病，国内没有药物，然后呢是公共卫生重大紧急的情势。对，但是7月18日是什么时候呢？是陈时中已经讲了，四个县市想要自费去买疫苗，他说疫苗够了，有没有药？有吗？他说够了。第二个呢，是我们已经宣布微解封开始了，疫情已经舒缓，前提条件不存在。第二个，专家审查，因为不是说过了吗？不是呢，3个人同意，15个人有条件通过吗？拍谁呢？他们在会议里面。有13个人说是基于所谓的这个前提紧急的状况，他们来接受这套量身定做的标准。这套标准呢，量身定做了，竟然还15个有条件同意，意思的是不同意，理由很清楚。8个委员很清楚的说，不能用抗体效价来预测保护力。12个委员超过半数哦。明文的记录，你怎么样遮掩？要把它精简。12个人还是清楚的讲了，应该做第三期临床试验，或者还甚至于建议该怎么样做。当然，更不要说他连第二期的数据 ，T 细胞免疫力不完整。品管一样，有5个委员明确的指出品管有问题。Novavax 在美国为什么还没有去申请紧急授权核准？他的3期都已经公布了。因为它的量产的能力跟品管还没有准备好。好，我刚提到了这个所谓的3期临床试验的前提，问题是回过头来谁该做？高端该做啊。对，高端现在做出了什么决心跟宣誓，让人民相信他接下来会有3期临床试验？最有趣的是，在这个会议的议题2，这些专家是有条件同意哦。条件里面附加条件第一项就要求2个月内提出第3期临床试验的计划书，6个月之内开始执行。天哪，这个会议连计划书都还没有，就画一个饼，说呢，哎呀，我们情况很紧急，哎呀，他要去巴拉圭做临床试验，门儿都什么样的影子都还没有。结果这样的一个附加条件，竟然也被医药审查验中心呢？带风向说，哎呀，我们要保留弹性，这根本就没有出现在后来会议决议的附带条件当中，非常可怕，强行通过，违反专家意见，违反科学，而且白纸黑字。邀请您一起加入五七。